这才是国际牌的顶级 R 系列哦。为什么我的推荐没有这一台呢？其实这一台说真的是不错啦，但是它最大的问题就是有很多种的异音小毛病哦。现在这个画面就是异音的其中一个原因哦。大家仔细看会发现面板上有很明显的纹路哦，像是皮肤的那种纹路啦，看起来就像是裂掉的感觉哦。我想就是这一台用的塑胶材质哦，因为热胀冷缩的原因，导致裂掉的时候发生“啪啪啪”的声音的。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照片哦，是不是非常明显啊？有买 R 的朋友们呢，可以分享一下你们家的 R 有没有这样子的状况呢？有的话呢，在下面留言打个加1哦。